在收看的是华视教育文化频道，接下来要播出的是英文二。各位同学好，今天是英文二的第十讲，我们要介绍的是感谢函 Thank you letters。 我们的助讲是世文老师。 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Jane. Welcome to the show. 感谢函顾名思义是别人对我们做了好的事情，对我们表达了善意，我们要向别人致谢。那么表示感谢呢，你可以打电话，可以当面说，也可以寄电子邮件，也可以寄感谢卡。但是感谢卡上面的话虽然很好，可是它不一定能够完全适合我们的自己的情况。因此呢，如果我们能够亲自写一封感谢函的话，那么虽然是寥寥数语，简单的不得了，但是呢，也表现了我们的诚意，看起来也比较正式一些。接下来，我们请世文老师给我们念这样的一段课文。A thank you letter may be brief and simple, but it must be prompt and sound sincere. 那么在这句话里面，就是说我们怎么去写它呢？说 A thank you letter may be brief， 我们知道 brief 是简短的。那么 simple 是很单纯的、简单的，也就是说你内容不要很复杂，你很简单、简短就可以。But 但是呢 ，it must be prompt。我们知道 prompt 这个字呢是及时的，也就是说你必须要把握时效，不要过了太久了，大家都忘记了，感觉就不一样了。And sound sincere. 所谓 sound 是听起来，它是 sincere， 它是非常诚恳的。所谓听起来，就是说念出来这封信呢，让人家有一个感觉，可以念出你的诚意来了。所以写感谢函有几个要点要把握的，第一个就是 brief simple， 然后呢 prompt， 还有呢就是 sound sincere， 一定要让人家感觉你有诚意。那么至于它的内容要怎么写呢？我们看这句话。Think about what you would like to hear in such a situation. 就是 think about， 你考虑一下，想一想 ，what you would like to hear， 你自己想听到些什么 ？In such a situation， 在这样的一个情况，如果你自己碰到同样的情况的时候，你想听到的是什么呢？那你就把这样子的一个感觉把它写下来就可以了。我们接下来要给各位介绍书信的实例，请看这个email。这是一封 email， 就是说他收到了一个 email 之后，那么给对方写一个感谢的 email。那么这里呢，我们看到他的 subject 是 hello。那这是打招呼的话，因为这是朋友之间，如果没有特别恰当的主旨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 hello 打个招呼，说您好啊。那么这是他预备这个 email 的日期，那这是收件人是他的 mom， 这是他的这个email 的地址，这是 from 发信者是 Kevin， 这是他的这个 email 的地址。现在我们看一下它的内容。Dear Mom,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email message. I was feeling depressed and homesick, and I needed to hear the caring words. Thanks for always knowing just what to say. This Jewish proverb is so true. God could not be everywhere, so he created mothers. Love, Kevin. 那么在这一个email 里面呢，我们有几个生字。要给同学先介绍的。Thank you。我们先说呢，一般我们常常感谢人最常听到的一句话，那就是 Thank you， 这是最
明确的一句话了。除此之外呢，我们还有许多口说的感谢的话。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很感谢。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这个 so 在这里呢，就是加强了语气啊。你如果说，我这么感谢你，比方说 she's beautiful, she's so beautiful, 她是这么的漂亮，也就是加了这个 so 啊，把这个语气给变得比较强烈一点。Thanks. 或者呢，简单的就是 thanks. Thanks a lot. Thanks a lot. 多谢了。那么这是我们平常口说的时候啊，就是啊对别人我们啊一个感谢。那没有说为什么感谢，因为当时就知道是为了什么事情感谢。如果我们要特别说明为什么要感谢人呢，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加上一个介系词 for。 我们看下面的例子。 Thank you for your email message. Thank you for your email message.那么这个 for 的后面，介系词的后面，我们记住了，通常它是使用名词或者是动名词。所谓动名词就是动词加上 ing 的形态。所以这里呢，我谢谢你为了什么缘故呢？ For your email message. Message 是一个信息啊，谢谢你给我一个 email， 一个电子邮件的信息，这是为了这个缘故来感谢的。Thank you for callingThank you for calling. 那这个是 thank you for calling， 就是比方别人打电话给我们呢，挂电话之前我们说 thank you for calling， 谢谢你打电话过来。那么这里我们看到这个 call， 我们用了它的 ing 形态，这个叫做动名词。说为什么谢谢你呢？因为你打电话来。那么这是感谢的原因。各位注意到 for 后面 call 使用了 ing 的形态 calling。Thanks for always knowing just what to say. Thanks for always knowing just what to say. 那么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knowing， 这个 know， 知道这个字呢，我们也是使用了 ing 的形态。就谢谢你为什么呢？因为你 always， 你永远会知道啊， just what to say。 这个 just 在此地呢，也是加强语气了。你说你永远都知道 what to say， 说些什么话。Just what to say 就是说的恰好的啊，正好你要说些什么，所以感谢你总会及时的说了很好的一些话。所以这是我们看到的呢，就是说假如你要说明感谢的原因的话呢，就要使用介系词 for， 而在介系词 for 后面呢，使用的是名词或者是动名词。那么在英文里面呢，这个 ing 的形态也叫做现在分词。现在分词一般来说呢，是可以当作形容词使用的。那么过去分词也一样，也可以当作形容词使用。我们在以后的这个商业文书里面常常会看到这样的一个形容词的用法，所以我们特别提醒一下同学注意。我们先看看下面这两个例子。 A developing country，比方我们看到这个啊 ，a developing country， 一个开发中的国家，这是用现在分词当作形容词使用。A developed country， a developed country， 这是一个已开发的国家，这是用它的过去分词来当作形容词使用。那么一个呢是现在分词，一个是过去分词，都是形容词。它们代表的一个是开发中的，一个是已经开发的。它们的分别在哪儿呢？待会儿给各位介绍了，一会儿见。我们刚才说了，现在分词可以当作形容词使用，过去分词也一样可以当作形容词使用。那么我们再看一下刚才说的了 ，a developing country， 一个开发中的国家 ；a developed country， 一个已开发的国家。那么它们的分别在哪儿呢？我们使用现在分词当作形容词使用的时候。因为现在分词常常是用在一个进行式啊，进行式，现在进行式，过去进行式，或者是未来进行式，所以它是有一个进行的意思，而且是主动的语态。那么使用过去分词，像我们说 developed，
已经开发了，所以它是已经完成了。而且过去分词常常在句子里面是当作完成式或者是被动语态使用，因此他们在当作形容词使用的时候呢，也是有同样的一个作用。所以现在分词通常是比较代表了主动正在进行的意思，而过去分词是代表已经完成或者是被动的意思。我们看看下面这两个例子。 A smiling girl. A smiling girl 就是一个微笑的女孩，你可以想到这个动作她正在微笑当中呢进行的。A broken window. A broken window 那么一个打破了的窗户，那么这是我们来看到的，就是说这是窗户已经打破了，那当然这是有被动而且有完成的意思，希望各位同学能够记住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看看刚才 email 里面还有一些它的生字。 depress 这个动词呢是让别人感到沮丧或者是使得消沉的意思。 depressed那如果是用它的过去分词当作形容词使用的话呢，那就是变成沮丧的、忧虑、忧郁的。比方说 depressing 如果是现在分词呢，就是让人感到忧郁的。比方说我们看了一部电影，我们说 this is a depressing movie， 这是让人看起来蛮沮丧的一个电影。所以这是我们看到说同样的一个动词，它的现在分词跟它的过去分词当作形容词使用的时候，它的意思有些不一样的。我们看这个例句。 I was feeling depressed and homesick. I was feeling depressed and homesick. I was feeling 有的时候我们感觉到这表示一个人的身体状况或者是表示情绪的时候，我们可以使用这个进行式的，也就是说 was feeling 这是用一个进行时态，说我那个时候啊正在觉得 depressed 觉得沮丧，同时呢我也觉得有一些homesick 就是想家了。那 homesick 我们看到这个 sick 这个字啊，其实它本来的意思是生病了，但是它有的时候并不一定当作生病解释了。homesick 那我们看到这个呢是homesick 它的意思就是 sick for home， sick for home 等于 long for home，也就是说想家了这是说这个 sick 呢它不一定是当作病了，有的时候身体不舒服了，有的时候觉得恶心想吐了，那都可以使用这个 sick。 我们再看其他的说法。 car sick 比方说我们坐车子了， car sick 这是晕车了。 seasick 这是坐船晕船了。 air sick 这是坐飞机晕机了。所以 sick 它不一定是真正的是生病了，只是觉得不舒服，有的时候我们会觉得就是很恶心，你说 I'm sick of it， 对这件事情或者是什么我简直是恶心透了，也可以用这个 sick 这个字呢。我们再看下面的生字。 care 这个字呢是关怀关心的意思。 caring所以呢用它的现在分词当作形容词使用，就是表示关怀或者是关心的。 I needed to hear the caring words. I needed to hear the caring words. Words 这个字呢就是话啊，话语或者是一句话什么的，我需要听到一个表示关心关怀的话。那么我们看到呢这是说要注意到的，这是现在分词跟过去分词他们在做这个形容词时候他们的意思是不一样的。接下来我们再看另外一个生字。 Jew 是犹太人。 Jewish 是犹太人的。那么各位注意到 Jew 后面加了一个 ish，那么名词后面加了这个 ish 之后呢，可以说是属于前者的啊，就是属于他的。那么就是犹太人，所以呢，Jewish 就变成犹太人的。Proverb 是指的是格言、谚语或者是俗话的意思。现在我们就来看看刚才的这封 email。
这是那个 Kevin 写给他妈妈的啊 ，Dear Mom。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email message. 这么谢谢你收到你的这个电子邮件的信息。I was feeling depressed and homesick. 在那个时候啊，我正觉得非常的沮丧，正在想家的时候呢。And I needed to hear the caring words. 我那个时候又沮丧又想家，我很需要听到一些关怀的话语。Thanks for always knowing just what to say. 谢谢你总是知道什么时候该说些什么来安慰我的意思。那么这是感谢他妈妈说了安慰的话，来解决了他的想家，解决了他的这个 depressed. This Jewish proverb is so true. 那么这一句这个犹太人的这个格言或者是俗话或者是谚语呢，是说的 so true， 如此的真实，这是常听到的一句话，说 God could not be everywhere， 上帝不可能在每一个地方，上帝不可能无处不在的。So 因此呢 ，He created mothers， 他就创造了母亲。那么这是引用了这个话，就是给妈妈捧场了，就说你真是跟上帝一样，有上帝的替身在这儿了。Love Kevin， 这是Kevin 敬上。那我们刚刚看到这是一个很简短的感谢的这个 email， 那么这是私人之间的一个书信呢。那如果我们是代表我们的机关，代表我们的一个机构，或者是代表我们的公司向别人表示致谢的话呢，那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使用印有公司头衔的信封信纸，而且呢需要打字。那为什么说需要打字呢？因为刚才假如是私人性质的感谢函或者是感谢卡呢，我们最好呢是亲自手写，这样是表示特别的有诚意。但是如果你是因公而写的话呢，这个时候你就不能够用手写了，要应该用打字，非常的工整。我们接下来看这个例子，我们要看一下这封信呢，这是 company letterhead。 所谓的 company letterhead， 我们是以前说过，这是信头，也就是包括了信衔，就是公司的名称以及详细的通信地址，那么这是印制在信纸上面的，那么这是它的日期，那么这个呢是收件人，这所谓的 inside address， 收件人呢是 Miss Polly Einbecker。 那我们看到这个 Miss 这个字呢，就是代表了女士，因为一般在职场上面，如果我们称她为 Miss 是小姐的话呢，有的人不大高兴，她觉得那个好像是她是一个新手，是没有经验的人，所以她比较希望你称她为 Miss。 这个 Miss 呢就是女士，好像她是比较成熟的一个人的样子。所以我们大致来说，一个女士，如果我们不知道她是婚姻状态是什么的话呢，我们最好就称她为Miss 这个字啊。那这里呢是 full address， 所谓的 full address 就是它的全部的地址，也就是详细的地址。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在这里呢要代表了公司写信给这个人，那么正式呢把收信人的名称、他的职位或者是他的详细的地址都写在这儿了。那么相对于他的呢，就是 Dear Miss Einbecker， 这是我们这封书信。我们待会儿为各位同学介绍书信的内容，我们待会儿见。刚才我们说，假如你是私人的这个感谢函的话呢，你可以使用私人的信封信纸，那么甚至于你可以用 email 来表示。但是如果你是因公而写，代表公司行号的话呢，你必须要使用印有公司这个头衔的信封信纸，以表示慎重了。那我们刚才看到了这封信，就是他用了公司的信封信纸。现在我们来看看它的内容。 Dear Miss Einbecker, we were flattered and pleased by your choice of Lucky Inn for your vacation.We sincerely hope you enjoyed your 2 weeks here and that the inn lived up to your expectations in every way. We look forward to greeting you again someday
and to the pleasure of extending once more the full hospitality of Lucky Inn. Sincerely yours, Mary Leonard, Manager, Customer Service. 现在我们为各位同学介绍这个书信里头的生字和片语。Flatter， flatter 这个字，各位可以看到它原来的动词是 flatter， 是奉承别人、阿谀，就是谄媚的意思。那么现在我们使用了它的过去分词当做形容词使用呢，就是他感觉到很高兴，受到别人的奉承，感觉到受宠若惊的。 I feel greatly flattered by your compliment. Compliment 是称赞啊，恭维啊。I feel greatly flattered. 我觉得 greatly 非常非常的 flattered， 就是我感觉到是受宠若惊，大感受宠若惊了。By 是因为什么缘故呢？因为你的 compliment， 因为你对我的恭维。那么这是别人说什么，有的时候别人恭维我们，我们可以开玩笑说，Oh, you flatter me， 你在奉承我，你真是过奖了。有的时候也可以使用这样的解释。那么这是使用了过去分词来当做形容词使用。Pleased。 Pleased 这个字呢，也是过去分词当做形容词使用了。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字原来的字动词是 please。 Please 这个字呢，我们常常会说请怎么样 ？Please come in， 请进来啊，就是请。但是它当做及物动词的时候，它有的时候也是讨好别人，让别人觉得高兴的意思。所以现在我们看到它是 please， 用它的过去分词当做形容词使用，就是感到很高兴或者是觉得非常的荣幸。我们常常会说 I am pleased to， 就是我很高兴做些什么事情。 那么现在我们再看另外的生字和片语。Lived up to your expectations. 这里呢有一个片语说 live up to， 所谓的 live up to 就是符合了啊，就是啊没有辜负的意思，符合了你的 expectations。 所谓的 expectations 是期待、期望，所以这是没有辜，就是符合了你的期望，或者说没有辜负你的期望。 He failed to live up to his parents' expectations. 那么这里我们看到 his parents， 那么这是父母双亲的，那么这是所有格是放在这个复数的后面加上这样的一撇。那么假如是放在那个 s 的前面呢 ，parent， 那就是代表了他一个就是单方面的，也许是父亲，也许是母亲啊。那么这是 parents， 那 he failed。 To， 我们知道 fail to 后面加上动词，这个 fail to， fail 本身是失败的意思，所以 fail to 是没有能够。He failed to live up to his parents' expectations. 他没有符合他双亲的这个期待。换句话说，他辜负了父母对他的期待。接下来我们再看其他的生字。Greet。 Greet 这个字呢是问候，是欢迎、迎接的意思。比方说，我们看到有的时候我们给人寄一个 greeting card， 就是所谓的贺卡，是吧？那然后呢，我们记住这 greetings， 也就是跟人打个招呼，比方我们 Christmas greetings， 也就是说在圣诞节我们给人家寄了一个贺词这样子。所以这个 greet 的本身呢，就是跟人打招呼、欢迎的意思。 接下来再看另外的生字。Extend，extend 这个字本来是延伸的意思，伸出去的意思，但是在这里呢是当做给予的意思。Hospitality，hospitality 这个字呢是款待，殷勤招待的意思。我们常常会说 Thank you for your hospitality， 感谢您的殷勤款待。那么这是这一。 这一封书信里面，我们所看到的几个生字，接下来我们请看这封书信。刚才我们说，它是相对于，它是写给这个 Ian Becker 女士的啊。We were flattered and pleased. 我们感觉到非常的受宠若惊，非常的高兴。By 因为什么呢 ？By your choice of Lucky Inn for your vacation.
因为你的 choice， 这个 choice 是选择名词的选择啊，那也就是说你在众多的旅馆里面你挑选了我们 lucky inn， 我们幸运客栈 for your vacation， vacation 是度假，我们平常的 holiday 只有一天的假日，那么 vacation 是假期，所以你度假的时候选择了我们 lucky inn，让我们感觉到非常的高兴，非常的荣幸。We sincerely hope you enjoyed your 2 weeks here. 我们知道 enjoy 这个字呢是享受，也就是喜欢的意思。We sincerely hope 我们非常诚恳的希望你能够喜欢 your 2 weeks here. 您在我们这里的两个礼拜。And that, 这个 that 是呢 we sincerely hope that, 我们同时也诚恳地希望什么呢 the inn lived up to your expectations in every way, 所谓的 in every way, 在每一方面啊，而且我们也希望我们的这个客栈呢能够符合您的期待在每一个方面，那换句话说我们也希望我们在我们的客栈呢在每一方面都会啊符合您的期待啊，满足您的这个需求。We look forward to greeting you again someday. 所谓的 someday 是未来的某一天。We look forward to， 我们盼望。以前我们说过，在商用文书里面常常会看到 we look forward to， 我们期盼什么事情。这个 to， 一般我们看到 to 后面的动词都用原形动词。但是这个 to 呢，它是介系词的 to， 不要忘记介系词后面我们动词都使用了 ing 的形态，所以我们非常盼望能够 greeting you again someday， 啊，日后有一天我们可以再一次的来欢迎你，再一次的来迎接你。And to the pleasure of extending once more the full hospitality of Lucky Inn。那么这里又有一个 to， 这个 to 呢还是 and we look forward to， 好，我们同时也期盼着 the pleasure of， 这个 pleasure 这个字呢就是喜悦了，愉快，高兴啊，但是我们有的时候也很好，就是把它翻译成荣幸啊，我们也特别盼望着一个有这样的荣幸，什么样的荣幸呢？ The pleasure of extending once more the full hospitality of Lucky Inn. 那么能够有这个荣幸呢，再给予 once more， 再一次的，多一次的来给予 the full hospitality。我们说 hospitality 是我们的殷勤款待，就是招待你啊。那 full 呢是100%的，完完全全的。换句话说，我们最大的啊服务 of Lucky Inn， 我们这个幸运的客栈。那么最后的这一句话呢，也就是说，我们希望您改天能够再来，我们日后有机会再欢迎你。同时，我们也有再一次让我们的这个幸运客栈呢，能够再向您做出最大的服务。Sincerely, yours. 这是 Mary Lena， 她是谁呢？她是 Manager, Customer Service， 顾客服务部的这个经理。那么我们就看到这个感谢函，就是感谢，就针对着这件事情写一个感谢。那么其他呢，当然是希望以后再有机会能够再为这个顾客服务。这是我们介绍的这个感谢函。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儿了，我们下次11讲要介绍说你收到录用通知之后你是接受呢还是拒绝呢，这些信该怎么写，我们下次再见。